是我叫李月萌，来自安徽六安，然后接下来给大家唱一首《记得》。谁还记得是谁先说永远的爱我？以前的一句话是我们以后的伤口，过了太久没人记得当初那些温柔。我和你手牵手说要一起清楚的白天，有一天都会停的，让时间说真话。虽然我也害怕，在淋雨了以后，我们都不知道会不会有遗憾。你的吉他没有调准。这是第一个啊，然后你可以把吉他放下吗？认真唱一个歌，唱里面有一点小的闪光点，但是那个吉他有点打扰你现在。然后曹大哥后面不是壁纸，哦，那边是真的哎。对，后面放的是猪是吧？不是猪，那是猪，狐狸吧？好，狐狸。来。那我还唱那首可以吗？还是要换一首？换一首吧，唱几句就好，四句就好，找一个自己熟的歌。唱一个像夏天，一个像秋天。来。第一次见面看你不太睡眠，谁知道后来关系那么密切，我们一个像夏天。一个像秋天，却总能把冬天变成了春天。好好，我觉得对他有一点业余，但是我想给他一个机会，他也能弹一点吉他，让他自己再努努力，好吧？好的，我们一起的意见是，我们推荐你。